今天吃焖面，豆角、土豆、五花肉、面条、八角、干辣椒、葱姜备用。锅中油热，下入五花肉，给它煸香，加入葱姜、干辣椒、八角，给它煸香，加入酱油、蚝油、老抽，给它炒香炒上色，来点十三香，烹入一些料酒去腥，加入豆角和土豆，大火煸炒一下，加入忘情水和豆角持平，50粒鸡精，100粒甜盐搞里头，盖盖，中火给它烧8分钟，下入面条，面给它铺平，中小火给它焖7到8分钟。都看到这儿了，如果你也喜欢美食的话，就给我一个双击呗，感谢您宝贵的双击。面出锅了，非常好吃的五花肉豆角焖面做好了，喜欢学会的双击保留，感谢您的双击。